九云大人，您的贴身侍女秦川已经给您送到了。好，把人放下，你们就可以回去了。诺，夏夏。 小的见过九云大人。小川，从今往后，你就是我的人了。天色也不早了，先去给我煮个宵夜吧，然后守着我睡一夜。守着你？守着我，要尽心尽力。 不是，九云大人，你别过来，你别过来啊！想什么呢？ 坐下，陪我喝两杯。这不合适，小的是丫鬟。才第一天到我这儿，就使唤不动了。叫你坐下就坐下，这就对了。 这杯只当庆贺你今日来大人这儿做贴身侍女，皆大欢喜啊。想不到我的小侍女还颇有酒量啊。好，本大人就陪你一杯。 大人，我困倦得很啊，去服侍我睡觉吧。不是大人，这也不晚啊，我觉得要不然再喝两杯吧。小川是想把大人我灌醉，然后逃之夭夭吗？怎么可能啊！大人，要不然先洗漱一下。不用，替我铺床叠被。诺。 小川啊，小川，看你能逃到哪儿去！九云大人，这床可以铺好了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就……你先上去。不是大人，我这个事儿我真的没办法跟您开玩笑，我心里是有豆豆哥。离国的豆豆哥是吧？ 这豆豆哥到底是谁呀？啊，我都比不上他，他哪儿好啊？
哪儿？当然哪儿都没你好。嗯，也对，他连眼睛都不好，才看上你这么一个不识好歹的小骗子。不是，我虽然是个丫鬟，但我也是有尊严的。哼，都这个时候了还谈尊严，俗了。可是得到我的人得不到我的心。得到你的心干嘛？大人，我要的就是你的人。那我把心给你好不好？真的？嗯。从今往后对大人我一心一意，忠贞不二，眼里不会有其他人。嗯。那豆豆哥呢？豆豆哥除外。女子嘛，果然水性杨花俱多，上一刻还在应允我忠贞不二，这后一秒又想着与豆豆哥的海誓山盟。这见过了豆豆哥果然不同啊，胆子变大了，使唤不了了啊。啊什么？就连我让你捂个被子都不成，脾气还这么大。哎，算了，我自己来吧。啊，不是，九云大人让我给你暖床只是为了让我给你捂被子。那你以为呢？这一提起豆豆哥呀，这满脑子不知道胡思乱想些什么，莫不是什么不可言说之事？哪有什么不可言说之事，我这就给你暖。算了，大人我自己来吧。若是还想赖在这儿，大人我发慈悲，今晚你就睡着床下的榻上好了。小川啊，大人我喜欢忠贞的女子，你伤了大人的心，大人罚你明天不许吃饭，不准靠近本大人一丈之内。你还不是一样，只许州官放火，不许百姓。父皇母后身边，嫁了人就没人护着我了，会被欺负。就算你陪在母后身边，那父皇母后也有老去死去的一天，到时候谁护着你？那有人欺负你怎么办？